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聊一聊 Dyson SV26 吸尘器在使用过程中可能出现的一个常见问题：不吸尘。很多用户可能会感到困惑，不知道该如何解决。其实，最常见的原因就是电机故障。接下来，我将为大家详细介绍如何更换电机，让你的吸尘器重新焕发活力。第一步，准备工具。你需要一把螺丝刀、一个新的电机和一些基本的清洁工具。确保你的 Dyson SV26 吸尘器已经断电，这样可以确保安全。第二步，拆解吸尘器。使用螺丝刀拆掉外壳上的螺丝，注意要将螺丝放在一个安全的地方，避免丢失。拆开外壳后，你就可以看到内部组件了。第三步，找到电机。电机通常位于吸尘器的底部，连接着吸尘器的风道。仔细观察电机的连接线，记住它们的排列，以便后续重新连接。第四步，拆卸旧电机。小心地拔掉电机的连接线，然后用螺丝刀拆卸固定电机的螺丝，将旧电机取出并放在一旁。第五步，安装新电机。将新的电机放入原来的位置，确保对齐，然后用螺丝固定好。重新连接电机的连接线，确保连接稳固。第六步，重新组装吸尘器。从外壳开始，逐个安装之前拆下的螺丝。确保所有螺丝都拧紧，以避免运行时出现松动。最后一步，测试你的吸尘器。在组装完成后，插上电源，打开吸尘器，检查它是否恢复了正常的吸力。如果问题仍然存在，不用担心，我们提供免费诊断服务。只需拨打我们的电话，我们的专业人员会为你提供上门取件服务，并在维修前给出报价。让我们一起让你的 Dyson SV26 恢复最佳状态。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